走了十年的北京越野今天又开始整活了，这次究竟他是在致敬海拉克斯还是在延续自己的安全理念？今天咱不聊这车，今天咱聊聊翻车。在书记锅上翻了26个滚，你说这车能不能报全险？今天我就跟大家聊三个事儿：在越野环境中，人的安全、车的安全、天窗的安全。那可以看到啊，身边这台车是在书记锅上面经过了100米的落差，翻了26个滚下来之后的样子。首先，你可以看到这辆车最大的特点就是由这种冷成型的外置式的拼接型的防滚架，变成了这种内嵌在整个车身纵梁一体式的防滚梁。你可以看到，在翻滚的时候 ，A 柱的这个承受的力还是非常大的，以至于说前面发动机整个框架几乎都没产生形变。这你敢相信吗？这个车在翻了26个滚之后，整个前排后排的保持这个成员舱还是非常 OK 的，而且加上它车顶的四根横向的天窗的梁也是给车顶带来了足够的这种保护。那其实这一点来看，结合地板的这种加强梁，那么在翻滚中最核心的就是保人的命，它显然是做到了。说到了内嵌式的防滚梁，那无论是它的强度上会比原来更大了，重量上呢其实会有一点点上升，但是整车的控制依旧是在很低的水平。这辆车它的车重只是来到了2吨1的级别，这个车重越野老炮肯定知道我在说什么，那其实是一个非常轻的这种程度了啊。然后咱们再往前头看，刚才我提到的这个侧面，这个工程师的术语叫指梁啊，其实就是它的一个发动机整个框架的梁体，这个设计是很少见的。那目前也是只是在牧马人上面有过这种类似的形式。优点在哪儿呢？首先是强度更大，对吧？对于发动机舱整体的保护和维持更强，而且因为它采用了这种跟防滚梁一样材质的这种管型的结构，从 A 柱一直延续两个纵向过去，一直延到 B 柱后沿，这种内置式的方式不仅让发动机舱在翻滚过程中呢保持性更高，而且其实你可以看到内嵌式防滚梁它对于整车的外观设计帮助也很大，而且这种内嵌式占据空间的形式也一去不复返了，那么也使得它在内部的空间其实也更省了。这个减震器上面的部分是一个完全空的啊，没有说用那种板材拼接你做一个盒套在里边，那对于发动机的内部布置来说也会有更大的优势。在它这次这个翻滚的过程中啊，其实我感觉也是在致敬曾经 Top Gear 做过的那个打不死的海拉克斯的那种形式啊，无论是火烧海烟还是坠楼还是这种大石头，反正最后它就是能活着开回来。这次呢，北京越野用这样的方式来去展示自己在越野车安全这个事儿上，我觉得是成功的。为什么要跟大家聊三个点的安全啊？首先，在真正越野环境中，我们真正可能经常遇到的事故是这种翻滚事故。那么这种翻滚事故其实无非就是考验你人员舱的安全不形变，不会说导致人员伤亡，这个是一点。其次呢，天窗的强度以及说车门在发生这种翻滚以后能不能更快或者说更容易的把它撬开或者打开，这个都是人的安全。那我们再说车的安全啊，你可能会说这人没事就得了，要车干什么？但是你可能忽略了一些小细节。在真正的越野环境中，很多时候你所处的这个危险的境地，它可能并不是说能够快速撤离的那种环境，或者说救援力量并不是很容易的抵达到你眼前。那这个时候，比如拿这辆车来举例，在翻了26个滚之后，它还能够自己开着这辆车到马路边上上拖板，这你敢想吗？这个就是我说的车的安全。那与之这边这个惨烈的情况相比啊，你可以看到它车身大梁底盘这部分几乎可以说是完好无损。这个翻滚可以说是非常有代表性，为什么呢？因为你通过这个素材可以发现，这辆车1米3，差不多我腰以下的位置几乎都是无损的，只是车顶部分承担了大部分翻滚的时候这种冲击力。你看这个样子，对吧？大家非常熟悉了，给我个小板凳我就能把它开走了。就是你没有想到一个在翻滚了26圈的这个越野车，它的底盘会是这个样子，对吧？这为什么会是这样？我觉得还是跟它顶部承受了足够的力，发动机的框架几乎是完好无损的，它顶上 A 柱没有塌陷没有变形，所以说它下边的部分几乎是没有着地的机会，底盘这部分你才得到了这样完好无损的一个样子。所以说这个26圈翻的可以说是非常的有代表性，并且能够把防滚架的意义充分的说明。
其实相比于刚才那辆车，这辆车我觉得反而不用说太多。你可以看到脑袋上这个一吨重的大铡刀啊，它在经历了车底上的垂直的这种下落、这种砍击以外，侧面还经历了三次的这种撞击来撞它的壁柱。可以看到它整个成员舱的保持性还是非常 OK 的。那咱们接着往车头来看啊，这辆车车头的画风其实就完全不一样了，看起来像个事故车。车辆在越野中翻滚的这种产生的工况损伤和这种直面撞击、脸着地也是完全不一样的，这也是为什么它，你看整个部分这块全变形了，因为它在18米的坠崖过程中是直接大头朝下栽下来的，所以说撞成这个鸟样就很正常了。那么今天其实以这种形式跟北京四零来相见还是头一次啊，虽然说跟这个品牌也是接触很多年了，那么今天其实借着这两台案例的车型跟大家聊的点，相信也非常清楚了，就是在越野环境中发生的这种意外，它所来承受的人的安全、车的安全以及天窗安全到底意味着什么。那你在买越野车的时候会考虑买带防滚架的车型吗？那北京越野的这个内嵌式防滚架又会入你的眼吗？不妨在评论区聊一聊。今天咱们的分享就到这儿。